打工仔贷款买了这台国产车，但都说国产车愿意生锈，尤其是这个牌子。结果我一看底盘啊，真的上锈了。来，跟随我的镜头，让你们看看底盘。哎呦我去，上这么多锈，看看全是锈。看来国产车啊，真不行。看来还得买合资车是对的。合资车从来不上锈，只能烂穿。是不是朋友们？合资车不敢说是上锈，只能说是烂穿。国产车还得加油啊，学学合资车的烂穿技术，对吧？你这个技术在进步，烂穿的技术也得进步嘛。除了上锈的问题，现在汽油价格这么高，这台车的油耗又这么高，这几天油耗又涨了。给大家看一看这油耗，8.4，怎么搞的？太高了！合资车都12个油、13个油，而我这个车怎么8.4个油？真是养不起了，所以呀，得换合资车了，免得后悔呀。再听听内饰的异响啊，也是特别响的。哎呀，真是啊，我这是奇瑞瑞虎8中型 SUV， 别的车的油耗都12、13个，是不是好省油啊？那我这台车是8.4个油，真的是好费呀。看一按嘎吱嘎吱直响啊，是不是？不像合资车一按不响，跑起来稀里哗啦，那多安静啊。悲哀，你们的车也这样吗？看这台车一摁嘎吱嘎吱响，合资车一跑起来稀里哗啦，合资车跑起来稀里哗啦，说没问题，而国产车怎么都不对了。